大家好，比特币价格无聊，也不知道要讲什么。最近美国10年期国债收益率感觉是有一个头肩顶，那如果颈线跌破，比特币牛市会起飞吗？反正长线的利润我还是那句话，继续 hold。但是短期有可能比特币还是盘整哦。国语很烂，感谢点赞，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交易群。另外，如果你正在考虑交易加密货币，我个人是选择使用 OKX 交易所。它是全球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之一，而且业界公认客户资产储备是最高的。视频下方有我的 OKX 邀请注册链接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这张图表。为什么我认为比特币牛市还没有结束？那跟大家讲一下专家操盘的思维哦，就是专家他有一些筹码的区间，我们从蜡烛图上面可以观察出，它有可能就是专家买入的成本区哦。之前在$100,000的时候是提醒朋友们要谨慎啊，特别是刚进场的朋友。但是现在为什么跌下来？我的观点是，应该跌的不会很深啊。除了这个链上金鱼的数据，我们可以看一下3月21号，也就是最近一段时间，虽然没有看到持有100枚以上主力钱包的地址，他们没有大举的买入，比如说像之前的上涨，可能每一天买入都是5、6千枚，但是有发现哦，好像1、2天、2、3天总是会有一些零散的买入动作。那我们要试想一下，庄家如果要在一个区间，或者是特别是感觉是底部的位置，你要买入的话，都是悄悄买入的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也就是这几天一直在讲的，如果我们把比特币$100,000到$90,000的这个区间，跟这一个7万到6万左右的这个区间去比对，为什么我认为牛市没有结束？你去观察一下，有没有发现当时这几个下跌的位置，或者是当时这几个下跌的位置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当时虽然是价格跌破这个$58,000，就是下方的这个支撑区，但是在低点下方，我们可以去看一下，比如说从这个低点，你拉上去，有没有发现，它其实距离这一个支撑区，只要涨个6%左右，牛市就回归，或者是从这一个低点区，可以拉一个空间看一下10%几，回去可能牛市就回归，以及这个位置可以拉一个空间看一下，涨个10%，牛市就回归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昨天有朋友在评论区是问我，如果主力为了获得更多的筹码，他为什么不把价格跌得更低更低？但是我想跟大家讲啊，这一波牛市是有多少的空头，或者是之前在这个5万到6万甚至7万的位置，很多人在看空，有一大堆的人他是5万的比特币没有买，3万的比特币没有买，现在价格跌下来，也就是其实如果有做过操盘的话，你看图表，经验应该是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为什么比特币价格跌下来，价格它还在这个区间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只要涨个6%左右，它就重新回到这个区间，所以这就是主力的目的，他并不想把价格压得更低更低，有可能就是在这个区间磨掉上面高位买入的那一些人的耐心，或者是主力可能有出了一部分的筹码，希望在这个位置利用时间把筹码重新买回来，或者是当然我们也要防啊，如果主力要再洗的话，我的观点是下方应该就是主力很重要的成本区，应该不会跌很深。所以现在的比特币，我的观点有可能短期它还是在这个区间里面盘整，但是整个大长线我是一直在看涨，只是短期目前先观察吧。整理的时间目的为了什么？有没有可能就是后面整个美联储的利率，或者是美国那边会不会 QE？ 因为我们看一下美国国债10年期收益率，它对整个利率的反应是非常的敏感，或者是我再来普及一下一些新手可能不知道这一个美国10年期国债收益率到底是什么东西哦。我们要知道国债这个东西跟那个美国的利率，它有可能是成反向的。比如说，当美国的利率在上升的时候，我们要知道美债的收益率，特别是票面的利率，如果长期的10年期的那一些国债，它如果原先定的是3%的一个收益率，那我们要想一下，如果美国那边要加息，你要知道这一个国债的持有人，
它肯定抵不上现在美国你如果去存定期的存款，可能收益率都会比之前的 3% 的要高，所以就会导致美国的国债现货这一块它会干嘛？就是价格你必须要下跌，才会让这一个美债的收益率才会上升到比如说 4% 啊，或者是 5%， 因为你利率都已经加到比如说 5% 的一个利率，那你美债的收益率你现货价格就要跌啊，才会把原先票面的利率就是类似这个走势。如果美国在加息的时候，那你要观察美债现货的价格肯定是跌的，然后收益的价格它就是涨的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也就是时间当时是在2021年的9月份开始就有预期可能后面美联储会加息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美债收益率的价格，它是一直往上涨。那么要观察一下时间也就是2021年到2022年，比特币这个美债收益率一直在上升，比特币当时就是一直在下跌。不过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当它涨到高位以后，就是2022年比特币在2万左右的时候，希望朋友们你要大胆去抄底比特币，因为有预期后面如果利率一直在高位，你要去提前布局一些在低位的资产，包括当时的美股或者是当时的比特币。那我们看一下，现在自美国的利率一直维持在高位，包括这一个美国10年期的国债一直在高位。我们要思考一下前一轮的牛市比如说当时比特币在2019年，我们看一下也是见底完以后，这个美债收益率是一直往下降，当时就是造就了2019年比特币上涨的牛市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现在短期的图表，我是感觉美债收益率它这边有一个头肩点的结构，我们后续要去多跟踪也就是目前5月份它不降息的概率是在 85%， 那我们后续要去多跟踪它有没有可能这一个会下降，然后就是降息的概率这个会不会上升，然后我们再配合也就是美国10年期国债的收益率，因为那一些在玩国债的他对利率是非常的敏感，只要这一个如果颈线跌破，趋势再形成，因为目前是一个下降的趋势，所以我的观点，目前的比特币有没有可能就是在等待，或者是主力它在这个位置盘整，现在是比特币没有一个上升的趋势。比如说我们看一下日线的图表，它这几个高点的位置有一个趋势是一直压在这边，那短期我的观点，但是它价格也不往下跌比如这2个低点它可能就是在这个区间里面盘整，或者是有一种走法就是被动把这个下降趋势给它盘整到位，相信比特币后面应该也是会继续涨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，对我们